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废铁战士。那么今天非常有幸的拿到了Galaxy Note 7。那么开机画面这里可以看到是韩国的运营商 SK Telecom。看过英雄联盟的比赛的小伙伴应该知道，这就是那个 SKT1 的战队的那个赞助商了。那么首先第一个非常明显的问题就是正面屏幕这里了，因为从之前各种爆料也好，或者说是谍照也好，照片里的 Note 7都是一个双曲面的设计，并且前后都是 3D 玻璃的设计。那么这显然与我们手上拿到的这台工程机是不符合的。但是我们在使用中呢，发现了，其实在系统里是有这个曲面测评的功能的。这个曲面测评功能显然是为了双曲面准备的，所以我们推测应该是只是在工程机中没有加入这个双曲面，正式发售的时候，肯定还是一个双曲面，并且前后都是 3D 玻璃的这样一个设计。没有了双曲面，也没有了前后的 3D 玻璃，再加上这个纯黑的机身，还有这个质感非常像锤子 T2 的边框，感觉就非常像锤子 T2 了。那么首先这台机的正面给我的第一印象就是开口特别多，正面Home 键的两侧有一些不明真相的印记，还有右上角也是一些不明真相的印记，估计是作为工程机的一些标识。那么实际上有作用的孔呢，其实是在我们的相机里可以看到有3个。那我们可能会很自然的认为，一个自然是前置是摄像头，还有2个分别是光线感应器和距离感应器，这样应该没有错吧？但是实际上这个机正面顶部是有5个开口的，并且都是有作用的。首先有2个隐藏的开口，这边相机不好拍到，在左侧的这个开口和听筒的中间位置有2个开口。这个情况我们可以拿 S7 Edge 来类比一下，就是在听筒的左侧这个位置有2个开口，这2个开口分别是光线感应器和距离感应器。与 S7 Edge 相同，在听筒右侧的这个开口应该都是前置摄像头没有错。那么这样下来的话， Note 7就相比 S7 Edge 完全多了这个左侧的和这个右侧这2个开口了。那么我们目前还不是特别清楚这2个开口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只是知道起码是有1个开口是用于虹膜识别的功能的。至于是1个开口用于虹膜识别，另一个用于其他的功能，还是2个都用于虹膜识别，那就另有待考究了。5个开口在黑色面板下隐藏了2个开口，看起来尚能接受，但如果是金色或者是银色面板开5个口，可真是老罗口中的千疮百孔了。那么 Note 7的边框如前面提到的，触感和视觉上都非常像锤子 T2。那么这个边框的4处开口是非常不明显，隐藏的非常好的，这一点也有点像锤子 T2 的边框。底部的笔是跟 Note 5一样，采用的是按压回弹，按下去就可以拔出来。USB 口终于是用上了 USB Type-C， 只不过这个开口还是一个梯形。背部摄像头、闪光灯，还有工程机的一串数字。那么由于 Note 7整机比较厚重，因此摄像头自然就不怎么突出了。还有一个大家都十分关注的问题是 Note 7是否仍然采用 S7 和 S6 所采用的大塑料指纹件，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指纹件非常的不耐刮。对于这个问题，我们其实没有办法给出一个非常准确的答案，但是以目前的使用情况来看，边框有磕碰，屏幕有一点划痕的情况下，指纹件仍然保持着完好无损。那么以以往使用三星手机的经验来看，且不说它用的是什么材质，起码在耐刮程度上应该是相比 S6、S7 好了不少的。说到了指纹， Note 7的指纹解锁相比 S7 也有了很大的提升。我们拿旁边的 iPhone 6进行一个简单的对比。Note 7的指纹识别固然有进步，但这台机最大的亮点还是虹膜识别。下面我们就来体验一下虹膜识别整个录入和解锁的过程。现在是录入，可以看到如果对准了位置，可以说是一下就录入好了，这点相比指纹来说是非常快的。下面尝试解锁，基本上我都没有看到那个解锁的画面，就一下就解锁了。其实这里刚刚我能够秒解的原因，主要是我的双眼已经提前对准了虹膜识别的摄像头，
如果一开始是没有对准的话，我们还要挪动双眼到摄像头的指定位置才能够解锁，一旦识别到指定的位置就马上解锁。因此当你熟悉了手机和双眼的相对位置，看起来就像是滑动解锁了。那么有一个我没搞明白的问题是，三星把虹膜识别一直放在了第2级的位置，你必须要打开屏幕后进行一个滑动才能进入虹膜识别，如果你直接打开屏幕是没有办法进行虹膜识别的。对于虹膜识别这个功能呢，我作为一个 Surface Book 用户自然是不会陌生的，但是有一个问题一直让我搞不懂。Surface Book 宣传的是虹膜识别没错，但是我在 Surface Book 上曾试过闭着眼睛也可以解锁，那我就比较头疼的是闭着眼睛究竟是怎么识别到虹膜的呢？反观在三星 Note 7上，闭着眼睛是不能解锁的，这纯属我一个个人的疑问，希望有人能跟我讲解一下。还有一个值得关注的问题就是 Note 7是否仍然防水呢？虽然工程机不防水并不代表正式发售就不防水，但是这并不妨碍我们看看这台工程机防不防水。这里顺便可以告诉一下大家怎么看手机防不防水。三星可以进入工程模式星景零星景，进入这个 sensor 栏，有一个 barometer sensor 就是气压计。那么如果一个手机是防水的，证明它的气密性是好的。气密性是好的，你通过用力按压屏幕就可以对这个屏幕产生一定的形变，导致这个机体内部的体积减小，机体内部体积减小，自然气压也就会增大。所以如果用力按压屏幕后 barometer 这一栏的气压有明显的增大的话，这说明这个整机的气密性是完好的。气密性完好，自然也就防水了。那么我们通过用力按压这个屏幕发现，这里 barometer 这一栏的气压并没有明显的变化，所以这台工程机显然就是不防水的了。三星和索尼这2个品牌的手机其实都可以在系统的工程模式中找到气压计来检测该机的气密性。如果找不到工程模式中的气压计，你也可以直接下载一个气压计的 APP， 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那么如果是本身是防水的手机，在气压计中检测气密性不好不防水的话，那么这台机就很有可能拆过了。大家在选购防水手机的时候也可以去注意一下这一点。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台 Note 7工程机的内部到底有些什么呢？打开 PhoneInfo 三星验机软件，可以看到型号是 N930S， 没有问题，是 SK Telecom 的版本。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台工程机采用的仍然是8890处理器， T880 的 GPU， 香浓的基带， 4GB 的内存， 2K 的 5.6英寸屏幕，而且摄像头仍然是索尼的 IMX260， 跟 S7 没有什么区别。看到 Note 7和 S7 的配置基本相同，部分人可能会有点失望，不过别着急，正式版不还没出吗？而且正式版的国行和美版是极有可能首发骁龙821的，这一切就等8月3号发布会上揭晓吧。下面就来简单跑一下安兔兔和 Geekbench 吧。最后的跑分为135000分，那么这个成绩在8890属于比较好的成绩，有可能这个8890略有加强，当然也有可能只是这个8890体质比较好，或者说这次跑分偶然比较高而已。好，下面我们来跑一下 Geekbench。好，那么最后的分数为单核2100分，多核6200分，这就属于比较正常的8890的水平了。其实啊，目前特别多的人关心的一个问题是 Note 7的电池有多大，续航怎么样？我并没有办法得知这台工程机确切的电池容量，实际使用起来其续航能力也不是特别突出，主观感觉也就跟 S7 Edge 差不多。实际上这台工程机的大小和重量都比较类似于 A9 Pro， 那么理论上以这样的身材是可以装下4000到5000毫安时的电池的。那我们就来期待一下，等正式发布，三星会给 Note 7配上一个多大的电池。TouchWiz 的变化也是不得不提的，首先图标都变得更加扁平化了，其次下拉菜单的风格也做了很大的变化。最大的改变当然是设置的逻辑了，新增加了1级逻辑，把之前的多个第1级选项分类放到第2级。当然也有少部分的 UI 已经采用了这样的逻辑，我初次使用还真有点不适应，往后如何更多的应该还是看个人喜好了。这样一看来，这3点好像让它有点像 LG G5 的 UI 了，虽然看起来还是稍微好看点的。极限省电模式也做了较大的改动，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色彩了，只是系统 UI 的色调变成了深色调，终于不用再看蛋疼的灰阶模式了。在系统 UI 流畅度方面，主观体验感觉是比我手上的 S7 Edge 更加流畅了，当然也有可能只是因为我用的是820的。
还有一点就是这部工程机上的 TouchWiz 也加入了广告。三星还有一个叫广告 ID 的东西。关于广告 ID， 三星的解释是可以用于提高用户在移动设备上的内容和广告与用户的相关性。如果这个广告 ID 能让广告内容与用户紧密相关，并且使广告赏心悦目，那其实也没什么不好的。Note 7采用的仍然是 IMX260， 拍照是否会原地踏步呢？其实 S6 和 Note 5一样，采用的也是同一个摄像头。Note 5仍然做到了较为稳健的提升，所以对于 Note 7的拍照，大家还是给三星一点信心吧。好了，那么这一期三星 Note 7工程机的上手视频就到此结束了。更多内容欢迎大家关注微博 Felt IT 废铁战士和废铁战士的时光机，以及微信 Felt IT 废铁战士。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